是粉丝的一个黑鸟 GF 的黑鸟，前装的是瑞士伊塔机芯。看一下它这个是不是啊？从自动头轮、二轮，还有避震器，还有钢材看出是瑞士机芯，然后我们给它换一下。分一支一支一支来点，就一步一步一步来打，请你爱体谅我，我酒量不好，莫甲我总扛，时间一天一天一天来走，汗一滴一滴一滴来流，有一天咱拢老。全部给走停，拢做回头。